打呼噜是人们日常生活中司空见惯的现象。以往调查显示，差不多一半人认为打呼噜不是病，还有很多人以为打呼噜是因为睡得香，只要不是在公众场合就无所谓。据统计，中国有约 1.5 亿人睡觉时打呼噜，30岁以上人群 30% 打鼾，40岁以上人群 40% 打鼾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越来越多的人会加入打鼾队伍，到65岁之后，一半的人都无鼾不眠。儿童鼾症的发病率大概为1%至3%，打鼾人群中的男女比例为2:1，2/3的人抱怨其配偶打鼾。打呼噜分为2种，一种是单纯的呼噜，没啥事，多是由于睡眠姿势不当或者鼻塞等引起的短时期的打呼噜现象。这种呼噜会在外因解除后，如换个姿势、感冒痊愈、鼻炎控制等自然消失。除了影响他人休息外，对自身没啥影响，一般不需要治疗。当然，如果是慢性鼻炎、鼻息肉等问题，经常鼻塞，可以到耳鼻喉科检查治疗。一种是不单纯的呼噜，要小心，在连续打呼噜的过程中，突然停了一次，然后继续打，这就是出现了呼吸暂停，即医学上所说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单纯常年习惯性的打呼噜的人，1/4以上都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其中80%的人自己并不知道。所以，当你发现你的枕边人打呼噜时突然没声音了，持续时间超过10秒钟，且反复出现此症状，患者白天经常处于疲乏、犯困的状态下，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表现，就应该劝他及时到专业正规的医疗机构就诊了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是什么病呢？可以把这个词拆开来看，阻塞是一种状态，说明是有东西阻塞了呼吸道，而睡眠呼吸停是指睡眠时上呼吸道完全堵塞，空气不能进入人体。出现呼吸暂停，若上呼吸道部分堵塞，仍有少量空气能够进入人体，称为低通气。所以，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是指由于上呼吸道阻塞，在睡眠中反复出现呼吸暂停或低通气的现象。在人群中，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患病率为2%至4%。如果患上这个病却不重视，睡眠中常出现呼吸暂停，会降低睡眠质量，白天就会昏昏欲睡。同时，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还会降低血液中的氧气含量，久而久之会影响到全身各个器官。最近一个研究发现，即使还未诊断为睡眠呼吸暂停，打呼噜也会造成心脏功能的早期损害，并增加心肌梗死的风险。研究显示，2018年，英国学者发现，在打呼噜的人群中，无论是否诊断了睡眠呼吸暂停，他们的左心室重量与不打呼噜的人群相比均显著增加。这意味着心脏主要负责泵血的左心室的心室壁增厚了，心脏收缩泵血的能力会降低，而这个改变在女性更为明显。我国学者在2014年也发表过相关的研究，他们对比观察了2909位首次因急性心肌梗死入院的患者和2947位无心血管疾病者，结果发现，与安静睡觉的人相比，每晚都鼾声大作的人心梗风险增加将近80%，而每周睡觉时打鼾多于3次的人，心肌梗死的发生风险是睡觉安静者的2.7倍。打呼噜为什么会导致心肌梗死呢？严重打呼噜时，呼吸反复停止，吸入的新鲜空气少了，造成血液中氧气含量显著减少，引起全身组织细胞缺氧。组织细胞为了得到正常工作的氧气，人体就会产生更多的红细胞。这些在血液中作为氧气搬运工的红细胞，将氧气运送到缺氧的组织，去红细胞的数量明显增加，
血管里的红细胞如同道路上的车辆一样，车辆多了，道路就容易堵塞。血管里面也一样，红细胞多了也会增加血栓风险。另外，频繁缺氧也会导致血管壁损伤，增加血栓形成的风险，并最终引发心肌梗死。是不是所有打呼噜都是病态呢？也不是。如果鼾声均匀，可以随着睡眠体位改变而改变。常在疲劳、烟酒过度或患有感冒时出现或加重，这样的打呼噜医学上称为良性打鼾，不是病态。如果你有肥胖、家族史、长期吸烟、长期大量饮酒或服用镇静剂这些危险因素，并且睡眠过程中鼾声不规律，白天比较困倦，如果怀疑自己患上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应该去呼吸科就诊。医生会根据你的情况给你安排多导睡眠监测。这个检查需要在医院睡1个晚上，通过身上连接的导线监测睡眠期间是否有呼吸暂停、暂停的次数和时长等指标。根据这些指标，就可以判断是否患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患者自我调试，如果确实患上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也不要太焦虑。病情较轻的患者可以通过自己的调整来减轻睡眠呼吸暂停，主要注意以下3点。第一，控制体重。肥胖时，脖子会变粗，咽部脂肪增多，容易导致呼吸道变窄，更易出现打鼾。第二，保持侧卧。仰卧时，舌头和下颌可能压迫喉咙后部，使呼吸道变窄，引发打鼾，而侧卧则不易堵住呼吸道。第三，远离烟酒。睡前慎服镇静药。吸烟、饮酒、镇静或安眠药物均会增加睡眠呼吸暂停的发生。如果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病情比较严重，就必须进行专业治疗。如果是由于鼻部疾病引发的，则需要对鼻部疾病进行相应的治疗。另外，医生可能会建议你接受气道正压通气治疗，也就是在睡觉时通过佩戴便携式呼吸机，保持呼吸道通畅，从而减轻缺氧症状和改善睡眠质量。冠心病，专家提示，打呼噜的人很多，但意识到打呼噜可能是病的人却很少。严重的打呼噜将损害心脏功能，并且增加心肌梗死的风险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危险因素包括肥胖、家族史、长期吸烟、长期大量饮酒，疑或服用镇静剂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轻症患者，可通过控制体重、侧卧、戒烟戒酒等措施改善病情。病情较重的患者可通过持续正压通气治疗来减轻症状。